大家好，我是洛阳苦荞哥啊，开了一辆破面包去西藏了啊。现在到临渭区赤水河大桥，这个听到这个河头这个后桥有声音啊，有异响。我下来看看下面漏油漏的可多，知道吧？那个后桥现在漏油，咱们现在来看看啥情况啊，兄弟们。现在我把车靠路边了，不能再开了，不敢再开了。我先来看啥情况啊，在赤水河大桥临渭区，兄弟们，来兄弟们。看看啊，看看这漏油，看到没有？这不知道啥情况，里面还有异响，这咋整的，兄弟们？这啊，谁在这边认识的有人，给我推荐一下啊！临渭区赤水河大桥附近修车的人，谁认识给我推荐一下啊！这个车你看看，我昨天下午出发，跑了就是几百公里，这个灯泡里红窟窿，看不见，雨刷来机油。方向盘下边库嚓一声响，现在这个后桥有异响声音，我下来一看，这个又开始漏油了，油塞里冲的都是。现在我对这个车真的没有信心，不知道能不能走到西藏，但是呢这也必须得往前赶。我看看通过这个抖音咱们有没有这个伙计认识这个临渭区修车的人，给我推荐一下。